后当这个骨盆也可以移动了，腹部就受到更多的挤压，你的胸腔就可以靠近你的胯。如果说你的腿如果这样伸过来，你的胸腔还可以再往前压，这个一般人是能够做到的。屈腹部范围要更大一点，记住啊，你要是画一个向后伸的动作，一定要注意后伸的范围，它不会掰过去那么多。躯干呢包含了两个比较大的体块，就是胸腔和骨盆。在这里面呢，我们不画骨盆，我们就画成一个方块，代表了胯。胸腔和胯，这是一个侧面的，从这个人的右侧去看它，这是它的前面，胸腔微微朝上，胯微微朝下。胸腔和胯有一个反向的这个特征，它们是在哪连接的呢？是在这个靠后的位置，从前面看是靠后的位置。这个我们之前讲过，这个是脊柱，这根脊柱的自然弯曲就决定了胸腔和胯这两块的朝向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来，这个呢是一个正面的，从侧面看，连接点这个连接的结构是靠后的，然后从正面看，连接的这个结构呢是在中间的。这个是腰椎，腰椎也是这个部分。胸腔是一个上窄下宽的卵圆形，上下各有一个开口。然后骨盆呢概括一下，这个部分就是腰椎，然后往上一段，这个就是颈椎。胸腔里边的这一块呢是胸椎。脊柱从侧面看，它这个弯曲叫生理弯曲，从正面看呢，这个弯曲也有，但是呢看是看不出来的，它是这样起伏的。然后我们看啊，它怎么动啊？这个部分的运动是胸腔和胯这两个体块的相对运动啊，它是相对的，没办法将其中一个体块特别的固定。但是我们一开始去理解的时候啊，就是先把其中一个体块作为固定的，把这个胯放到这里，把这个直接拿过来，还是这个角度。那么我们先来看它的前和后的动作啊，让这个胸腔的体块呢往后，叫后伸。它在往后伸的时候，这个腰椎的长度变化不是很明显。胸腔正面朝向又更靠上了，跟这个比一下，这个就是胸腔后伸。然后再画一个，把这个胯呢还是固定在这个角度，然后让这个胸腔前屈，这个叫屈。这个时候腹部这里是受到挤压的，也就相当于你在站着的时候，你的胸腔往前倾一点，但是如果你要再往前倾，也能倾，但是你的重心就会不稳了啊。这个重心的问题呢，我们先不说，就是说我们在研究它的动态的时候，假设这个骨盆固定，那么胸腔在往后伸的时候，这个角度啊大概这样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说啊，你要是想画一个特别过分的角度啊，你想把这个胸腔和骨盆折到这样的一个角度，也不是没有人能做到，有人能做到，但是普通人一般是很难做到的。所以说我们就画正常的动态范围。然后当这个骨盆也可以移动了，腹部就受到更多的挤压，你的胸腔就可以靠近你的胯。如果说你的腿如果这样伸过来，你的胸腔还可以再往前压，这个一般人是能够做到的。屈腹部范围要更大一点，记住啊，你要是画一个向后伸的动作，一定要注意后伸的范围，它不会掰过去那么多。假设你画一个人，想画一个动作特别夸张的人，这看起来就非常的别扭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后伸角度太大了，已经超过正常人了，它就不舒服、不好看、不协调。但是屈腹部是可以的，因为这个动作大家都做过，做的时候头还会埋得更低一点，这个叫什么？应该都做过的，坐位体前屈，还有站位体前屈。大家是不是一般都是这个角度啊？手尖伸不过脚尖啊？
看你身体的柔韧性。这个也是高中的一个体育课里的一个必备的项目嘛。不知道你们那个时候有没有？我那时候是有，我整个手掌都能够超过脚尖。然后我们再继续说它后伸和前屈，我们记住了，它能后伸前屈。后伸的时候角度小，前屈的时候可以角度大，也可以角度小。然后我们从正面看，这是一个正面的。由于这两个体块呢，它有这样的一个反向的特征，所以说从正面平视的情况下，我们既可以看到它的这个上面的底面啊，下面这个体块的顶面，还是假设这个不动，下边的这个胯的体块不动，然后让这个胸腔后伸。后伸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特征呢？变化呢？胸腔的底面会变大，然后还有呢，整个长度会变短，这个肩部这里会变短。我们之前练习的那个方块在空间中的运动，其实呢也可以用在这上面了。这是中线、腰椎，然后再来一个胯部的顶面和前面，然后让这个胸腔往前倾，往前倾的时候呢，就能够看到顶面了，肩的顶面。这里是接颈部的，这里是腰椎。从这个角度看这个动作，胸腔就过来了。这个是伸，这个叫屈。那么在这个里边，胸腔向后伸，大概这个范围就是比较舒服的范围了。这里还有个肩胛骨，这是锁骨的位置，然后锁骨下面是胸大肌在胸腔前面，这是肋弓转角，这是腹部，这里是髂前上棘，这是小腹，这是会阴。这就是一个后伸的躯干的自然形态。这是肩头，